欢迎收看频道 DH 娱乐新闻，订阅频道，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涵盖以下内容：长相思男主角深夜吃晚饭，杨紫、张婉调整退出，身姿不分明，元素默契。近日，杨紫的新剧《沉香如初》一折热播，她的另类剧集《长相思》同样如火如荼。众多媒体对路透社进行了遣散，引发了粉丝们的期待。最近，小韩看到了长相思制造的英雄们在横店吃晚饭。当天晚上11点左右，张婉仪头戴深色渔夫帽，套头毛衣，花样百出，一副随意的模样。吃过晚饭，张婉仪揣着兜里的衣兜一起出了场，然后就离开了。在张万一身后，身着黑衣的邓伟手指插在口袋里，一起离开了酒店。不可避免的，杨紫变成了挥舞着棒球帽和插肩 T 恤。和邓威、张婉仪一样，她也是揣兜里离开的。小韩想问，变成了你们三人安排的架势？沉香如碎块，杨紫的演技低下，优势显着，短板明显。两个主成分设置命中的程度。7月20日，万众瞩目的仙侠秀《沉香如》片重磅上线。当它被传播开来时，它通过互联网在人群中热烈的交流，在曝光不平衡的前提下，一举成名，离开了圈子。出道当天就以网友们的方式走向了新的面貌，一天就获得了3个温暖的话题，3是可爱的新闻。显然，还有更多值得注意的朋友非常喜欢这个节目。没有人认为一个可验证的连一群小精灵故事会在互联网上引发一场荒谬的风暴。事实上，这并不难理解。总而言之，勇敢的女人是通过杨紫来的方法来表现的。你知不知道，杨紫的专业作品大多是当之无愧的巨作，所以对于影迷来说，期待能够迅速逃离这个圈子，实在是太合情合理了。一口气看完了《沉香似蟹》的10集精华，我唯一的感受是它非常出色，远远超出了我的期望。毫无疑问，它会成为2022年仙侠剧的绝对一流水准。演艺人员无论是演技高超，剧情还是剧情，基本都是半大众化水平。男女主角之间的交易和 CP 的氛围，你出场越值得关注，你出场越值得关注。接近本垒打的总路线为目标市场提供了光鲜的倾向。显然，故事里面肯定有几个问题：明确的视野形状和基本的3级。天堂之战主要是变化混乱，出现并遇到过度疲劳。它很可能被描述为极好的优点和明显的缺点。然后，我将大致向您传达沉香木像碎片的思考过程，以及它的3个主要成分是什么原因使它成为热门。1. 顶部敏感的爱情线。我认为很多网友都和我一样，在看过基本的3集之后，他们之前对剧中的男女英雄都有过压倒性的优势。2的愉快是压倒性的。当他们出现在无法区分的边缘时，他们可以不断地抹去客观市场现在再也没有预料到的显着场景。经常看仙侠剧的朋友都觉得，真人模型最急迫的问题就是爱情线。假设您可能描绘了设置的喜爱线，那是战斗的1/2。更重要的是，该剧通过方法给出的爱情线已经达到了一个积极的水平，这在今天的目标集中于市场调查需求的情况下是非常可预测的，并且规模也是如此设置的。用各种话说，这沉香如鲠在喉可以说是非凡的、壮丽的。重要的是，男女英雄的爱情故事是稳定的，现在不再全部给出。在这一集的主要部分，酋长花费了大量时间来描绘冠军和勇敢的女人的近在咫尺的变化，而最伟大的一集确实是从根本上意义重大的第5集。第5集开垦战书，仰望坤，特别是男女主的深刻戏码，基本正式拉开序幕，真是关键。这部剧的精彩和感悟真的被推到了最前面，连真正没看过古装剧的网友也特意点到了异常第5集的第26个瞬间，非常大。在杨紫的执掌下，程毅的演技也确实得到了极大的提升。无论你点击哪个网络娱乐平台，都能真实看到与之相关的不同对话，这一般可以看出 CP 感觉两人在各方面都很重要，有惊人的。2. 含蓄内心，敌视圈子角色不难发现，想象力组真的是异常的有攻击性，肯定不满足于制作一个标准的奇幻节目，其中极度男性和在每一个实际意义上女性角色明确的是惊人的最好的确认。
经证实，杨紫演的燕坛确实和其他那种老假人冠军完全不一样，她肯定不是傻白甜，也不是圣妈以一种重要的方式，比如特别是第2集中，言尤其是秦和于墨，就将魔族制的诡计显露得异常巨大。他认出了昆仑树上的划痕，并以一种意味深长的方式找到了纵容。尽管他拥有无与伦比的知识，但言谈那种自由自在的性格也确实在所有方面都非常令人着迷。可以说，燕坛在现实中大体上和杨紫一模一样，真正意义上的善良，但同样也很讲究正气，真正意义上有自己的一套原则。不管怎样，他以非常重要的方式经历了什么。主人公应渊也是如此，他从一开始就给人一种特别冷酷霸道的感觉，但实际上并不是那种巨大的心境。无论如何，正如他明确的结局，应远明确的是一个普通的冷脸，真正温暖的心。他大部分时间都特别迷人，无论在什么时候，他都在与他相似的边缘。燕坦大男孩确实是一部既伤人又精力充沛的片子，格外耐人寻味。真正特别值得关注的是，该剧的应援同样特别真正的喜欢翻乌龟，有网友解读为真正意义上的翻海龟，是真正意义上的犯规，基本暗示了真正意义上的超凡搜索的应援。表面上修炼，内心确实是个极度挑衅的大孩子，因为他有点急于做真实的自己，实际上根本不需要特别照顾任何人，这也是应援本质上的原因。这也是应远为什么特别珍惜你的真正理由。燕探3明显的缺陷，这根本是真正的关键。沉香如屑的叙事确实存在很多问题，天庭斗争的部分表现得令人一言难尽，节奏过于平淡，剪辑更是稀碎。其次，由于出场角色太多，信息量太大，导致屏幕前观众的观影体验直线下降。说到底，这部分的内容还是属于世界观的架构和背景的铺垫。比方说，开篇剧情中的就出现的2只小龙是在为接下来的龙宫副本埋伏笔，第7集天魔大战丢失的4大神器则是在为人间部分做铺垫。要知道，作为一部优秀的仙侠剧，本来就应该花大量的篇幅去刻画世界观、背景、人物关系等等，铺垫到位，该交代的都交代清楚了，才能牢牢抓住观众们的眼球，让观众体会到男女主的喜怒哀乐与悲欢离合。回想起来，之前出众的仙侠剧都是典型的慢热，而开头上演的情节并不是整部剧最精华的部分。所以事实证明，仙侠剧的开头并不重要，重点是后续的剧情是否给力。只有通过跌宕起伏的反转，才能引起观众们的追剧热情。因此，沉香如屑的开篇剧情遭到了众多网友的犀利吐槽。不过，负面声音越多，越能证明该剧的影响力。槽点确实有，但可以肯定是沉香如屑是一部不可多得的良心剧，很多剧情都值得我们反复回味，例如副本开启、凡界历险行夜望穿巡回记忆等等。总而言之，以上2大因素奠定了沉香如屑将成为爆款佳作。不知道大家都对这部剧以及杨紫的表现有什么不同的看法吗？我们的新闻部分文此结束，欢迎把你们的想法留在评论区，大家一起讨论一下。欢迎，也别忘了帮我点个赞加关注谢谢大家。